这样做的香菜牛肉下酒又下饭，一头牛都不换。15块钱的牛肉切成薄片，放料酒、老抽、盐、淀粉，抓匀腌制20分钟，水开下牛肉煮1分钟，捞出，放青红椒、蒜末、生抽、陈醋、盐，再来点油泼辣子。2毛钱的香菜抓拌均匀，学会这个牛肉，老公再也不会出去偷吃了。